之前为您报道过，台中这位大学女生呢，把她养的猫塞到了塑胶罐里，还拍照抛上了网。她说呢，罐头猫不乖要处罚。结果呢，抛上网之后遭到一片挞伐，被检举是虐猫。她不认为自己有错，也不以为意。但是现在她接到了地检署的传票，才知道事态严重。最后当庭认罪，获得了缓起诉，但是必须要服40个小时的劳役。林姓女大学生再次露脸，已经不敢再把猫咪装进罐头里了，紧紧抱在怀里，强调自己其实是很疼这只名叫 Kiki 的猫。Kiki， 你不是很喜欢晒太阳吗？现在在外面。林姓女大学生去年底拍了这张照片，引起一片挞伐，将猫咪塞进直径18公分、高34公分的塑胶罐，还留言写着“罐头猫不乖处罚”。照片遭到网友疯传，甚至连国外媒体都有报道。一开始，林姓女大学生还不认为有什么不对，直到检察官传唤，才知道事情大条了。是做错了，没错，我有反省过，就是换位思考，别人怎么想啊，我怎么想。林姓女大学生说，她原本是想把猫咪装进罐子里，带她到处旅行，发现猫咪不舒服而作罢，拍照po网只是好玩，却没料到引起轩然大波。觉得事情来了，那就去面对吧。我是真的有反省，然后我不是在作秀，是真的。我和我的猫是真的感情，检察官表示，就算没有虐猫心态，但是行为也违反了动物保护法。林姓女大学生这才认罪，愿意受罚，改服40小时劳役，把恶整当有趣。林姓女大学生说，她上了宝贵的一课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记者连云斌台中报道。